哎，太史公，这是谁家孩子这是？怎么这么缺心眼呢？上来又是跪又是拜的，老头我还没死呢。晚辈是叶相，曾因家父叶世礼，在此和您有过一面之缘，您可否还记得？叶相，不认识。我告诉你们啊，别胡乱攀亲戚。走啊！告诉你们啊，老头我可是京城第一首富，家财万贯，良田千亩，天天都有什么干儿子、干孙子找上门来，想分我一杯羹，想骗我，没门！走！云归，我看着老爷爷病得不轻，像是疯癫之症。疯不疯不重要，重要的是，他这里有我们要的东西。这花好看是不是？这可是我从江南带回来的，好不容易才养活的，非常的珍贵。哎，你们别老盯着啊，万一把它看坏了，连赔都赔不起。太师公，我们的朋友急需美人面救命，求您把花给我们。不行。太史公，多有得罪。云归，站住！这招啊，就是你爹来也不行。哼，小子，看我老头年纪大了，好欺负是不是？哼，叫你知道什么叫姜还是老的了。太师公，我们知道你的身手了得，但是我们的朋友真的需要美人面救命。若是你不肯，我们也不勉强，但求求你放过云归，让我们再去想别的办法，求求你了。不要紧的，半炷香的功夫他就好了。云归，哎呀，前天城东头李老四的娃娃成亲，却没有请我喝喜酒，不开心。要是有人请我喝杯喜酒啊，说不定我一高兴，还送份大礼呢。这人生地不熟的，我上哪给你找喜酒？我又不在乎形式，只要是喜酒，老头我喝了就开心。哎呀，月上柳梢与天色对饮，渔歌唱完渔山水和鸣，茫茫烟波处，轻舟一去，岁月有过几许，寻不回真情，独语斜阑往昔遥无尽，暮霭苍林随东风迎去，骤雨伴思念，泛起涟漪，一圈一圈往事荡漾在眼底。看落花已满地，看烟火无痕迹，看废墟吹乱烟雨，看未眠的灯影，看山色的背影，看梦里才有的你。在灯火阑珊里，在梧桐秋色里，在每一个寻觅里，等黄叶都渐尽，等雪花融成泥，等我可以忘记你。眉心里的愁绪，掌心里的命运，剪不断细细密密，是有你的曾经。月上柳梢与天色对饮，渔歌唱完渔山水和鸣，茫茫烟波处，轻舟一去，岁月有过几许，寻不回真情，独语斜阑往昔遥无尽，暮霭苍林随东风迎去，骤雨伴思念，泛起
哎呀，太师公，啊，喝杯喜酒吧。哎呀，好。这喜酒也喝高兴了，是不是应该？啊，啊，名利恩仇，都是些水中月，雾中花，最终皆逃不过消散的命运。只有珍惜眼前的人，才是最真实、抓得住的幸福。你们俩小鬼，啊，明明是两情相悦，怎么就非捅不破这层窗户纸呢？啊！原来你啊，不疯。风雨如晦，鸡鸣不已。既见君子，云胡不喜？我们要的东西终于拿到了，让我来。娘子有礼了。相公有礼了。银珠粉已经提炼出来了，接下来你打算怎么办？御状怎么告？坊间传闻，太后每逢15会去龙泉寺抄经礼佛，所以我打算明天在太后进香的时候拦下，禀明这一切。还有依依，你们已经帮了我很多了，剩下的路让我一个人去闯吧。明天的事情，明天再想。你看，今晚的月亮真好看。是啊，你就安安静静陪我看会儿月亮吧。好。哎，你看，流星。哎，那还有一个。许个愿吧。希望茵茵和成天平安无事。一定会的。小时候，
我爹总不在家，他每次出诊回来，都会给我抓些萤火虫，放在袋子里，然后挂在院中给我照明。但也不是每次都能抓到萤火虫的。不过没关系，没有萤火虫，我一怕黑，我就找月亮，因为月亮也有光。不过后来我就不怕黑了，因为我习惯了。从今以后，我陪你。都依你。太后驾到！闲杂人等即刻撤离，无辜之留者杀无赦。依依在哪里？我为何浑身无力？云归，你的命是我救回来的，没有我的批准，你不许有和任何人同归于尽的想法。救人救到底，你的心病我来治。依依，这谁家的闺女啊？连太后的御驾也敢拦，她是难逃一死喽！胆子可太大了，这傻丫头，如此莽撞。看看人就是。太后，婢女请您给我一点时间，听我讲一个故事。故事讲完要杀要剐，任凭太后处置。让我看看，怎么了？这怎么了？怎么了？这丫头为了救你，自己连性命都不要了，出此下策。来，把它吃了。去吧，孩子，别给自己留遗憾。
民女死不足惜，只求太后看在叶家世代姓里救人无数的份上，还他们一个公道。你冒死为叶家伸冤，那叶相畏首畏尾，不敢出现。你为这样一个人值吗？没有值不值，只有愿不愿。谢太后听我讲完故事，接下来任凭太后处置。唉，真是人间自有痴情种。可惜呀，那姓叶的小子不配。什么人擅闯禁地，给我拿下！去！太后，那就是叶相。你就是叶世礼的儿子？他这冤是替你伸的？不错，他今日所有的都是为了我。太后若是要责罚，罚我便是。不，冲撞太后的人是我，要杀便杀我。太后，此事因我而起，杀我便是。云归，你闭嘴！要杀便杀我，太后！太后！太后！罢了罢了，吵得哀家头疼。哎，没见过还有自己找死的。好，哀家就给你们一个机会，你们一人说出一个不杀对方的理由，谁能说动，我就听谁的，给你们留一个活口。太后，这个女人心软，又是烂好人。她只要看到有人生病受伤，便会不顾一切去救。她若是活着，这个世界能少许多病痛，所以她必须活着。你似乎说的是有道理。那到你说了。因为我爱他，所以我想让他活着。皇上驾到！陛下，草民有冤要伸。抬起头来。罗医师，你怎么了？怎么受伤了？
谁干的？叶世昭。怎么可能？你们不是一伙的吗？原来这些东西在你这儿。我知道了，你们俩互相不信任，互相猜忌。你怕万一有一天东窗事发，殷世昭会拿你当替死鬼，所以这是你的保命符，对吗？你要给我？我看看，你伤得很重。死不了，我这辈子做了太多错事，已经来不及救赎了。月宁，去吧，把这2件东西送去京城，交给太师公。你快走。笑话！我已位列太医院院使，又怎会自毁前程？是啊，你已经是太医院院使，为何还不能满足？我爹曾经告诉我，人唯一不能助长，便是自己的贪欲。人一旦有了贪念，便离疯魔不远。美人面的药性何其残忍！殷世昭，你竟然忍心用在百姓身上！哼，这是你的一面之词。皇上，万万不可听这黄口小儿的胡言乱语。这是我们用太师宫的美人面提炼出的银珠粉，若是你当真问心无愧，你敢不敢吞下它，以证清白？你不敢是吗？因为你只看过上半卷的《药王手札》，根本不知道如何解读。你怕你死在银珠粉手上是吗？为何我要陪你们玩这么荒唐的游戏呢？老夫清者自清，还请皇上明鉴。让他们进来吧。草民拜见皇上。免礼。殷世昭，好久不见啊！师父，您怎么来了？不对，你们这群饭桶，怎么能让人随意进出大殿？这般行事，怎么保证皇上的安全？来人呐！把这个疯癫老头给我拿下，以刺客论处，立刻绞杀！殷院士，你好威风！朕还没有开口，你就替朕做决定了。皇上，微臣不敢，微臣只是担心皇上的安危，一时情急，请皇上恕罪。皇上，这是殷世昭谋害我们叶家的铁证。皇上，不要相信他的一派胡言，这一定是他们伪造的。是不是伪造的，朕一看便知。呈上来。叶相，你给朕如实禀报。罗应年当年是我爹的得意门生，却因为一己私利，贩卖迷魂药，10年前被赶出了师门。
羞辱师门！滚吧！后来，殷世昭出现了，于是他和罗英年一拍即合，来到祥云县上，借着满山遍野的美人面，谋取暴利。我父亲身为殷世昭的师哥，一心想劝师弟向善，却没想到招来了杀身之祸。叶家出事之前，我父亲派我去祥云县，告知百姓美人面的恐怖之处，并将其销毁。可谁知我刚离家没多久，便接到了管家拼死送来的血书。我怀疑他就是叶相，一旦确认，立刻下手。叶家一除，再无后患。如今这银珠粉的生意就归你我共有。美人面就靠你了，合作愉快啊！殷世昭和罗英年竟勾结，害我叶家满门。殷世昭，这就是你处心积虑想要得到的东西吧？你可知为何你怎么找，就是找不到这药王手札和这封血书吗？因为他被罗英年偷偷从叶家带走，藏到了祥云县上。你们两个是一类人，他怎么会不知你的恶毒？这是他给自己留的保命符，就像你从未相信过他，也没有相信过你一样。你有什么资格叹气？这一切的一切都是因为你。当年若不是因为你偏心，把我逐出了师门，今日我怎会到这般田地？师昭，当年你们师兄弟3人随我学医，伊华父亲偷走手札，却不识叠篆之文。你习得此文，也见过上卷手札，却屡屡违背医德，我只得将你赶走。谁料想，你竟就此铸成大错。医者当存善心，若是心术不正，即便是药王手札给了你，也只是你成魔的武器，而不是救人的工具啊！来人，将殷世昭押入天牢，听候发落。师父，不敢信了，师父，我不敢信！师父！叶相上前听风。今有杏林世家之子叶相，胸怀天下，医德兼备，心系百姓，不畏艰险，铲除奸佞。朕感恩卿之功德，特许叶相入太医院为官，授6品官带，以供医事，赐银1000两，略表嘉奖。愿卿今后勤勉德厚，不负皇恩。谢皇上恩典。云归已向皇上禀明真相，将我们救出。殷世昭已将伏法，叶家的冤屈也已经澄清。莹莹，只要你现在醒来，我们就可以回家了。你看，你最爱的糖葫芦
的糖葫芦，我还准备了100个。只要你能醒来，我就用这100只糖葫芦迎你过门。你知道吗？夜华和云贵的太师公说，能以药为你续命之时，我内心有多么欣喜，因为我还没有失去你，还有机会可以弥补。可太师公说，能不能醒来？得看你的造化。莹莹，我们家莹莹一向是福星高照，所以你一定能醒来。醒来你就嫁给我。莹莹，天哥哥，你刚才说什么？我没有听清。莹莹，我要这碧山流放，流放你身旁。你何曾忘罢了，干脆还是遗忘。我要这万人同享，配做你嫁妆。故事最终还是沸沸扬扬。夜华，夜华，云归对我来说确有不同，但我们终归不是一路上的人，我们总会分道扬镳的。也许我们连朋友都算不上，只是医生和病人。
柳梢与天色对饮，渔歌唱完与山水和你，茫茫烟波处，轻舟一去，岁月有过几许，寻不回真情。不与谁来往夕阳无际，暮霭苍林随东风迎去，骤雨伴思念，泛起涟漪，一圈一圈往事荡漾在眼底。看落花已满地，看烟火无痕迹，看废墟吹乱烟雨，看未眠的灯影，看山色的背影，看梦里才有的你叫什么？我叫一华。这是什么？云归。那我叫云归好了，这样我们算认识了吧？等黄叶都渐尽，等雪花融成泥，等我可以忘记你。眉心里的愁绪，掌心里的命运，剪不断细细密密，是有你的曾经。月上柳梢与天色对饮，渔歌唱完与山水和你，茫茫烟波处，轻舟一去，岁月有过几许，寻不回真情。不与谁来往夕阳无际，暮霭苍林随东风迎去，骤雨伴思念，泛起涟漪。别走开，精彩在后面。我不管，我就要！你怎么这么无理取闹？我告诉你，我已经决定好了，这事儿是你一个人能决定的吗？不管！千万别动手啊！闭嘴！好嘞。我告诉你，以后要是我生了儿子，你必须给我生个儿媳妇。我说裴英，你这个人真的是非常不讲道理。哎，他干什么呀？生儿子去喽！还有儿媳妇儿。恭喜你啦，李喜老板！你开心吗？开心啊！为什么不开心？老板娘去了京城，我不费吹灰之力的就拿到了最深，以后再也没有人分走我的银子，我能不开心吗？我有一个不祥的预感。哈哈哈哈！停靠在这岸上，爱像是口服人，却欲盖弥彰。漂流向哪一方？爱到无所适从，盲目退让。我要这笔身流放，流放你身旁。你何曾忘罢了，干脆还是遗忘。我要这万人空巷，配作你嫁妆。故事最终还是沸沸扬扬。方嘉黎，你给老娘站住！爹，娘有打人。哎，玩去吧。娘子别生气，生气伤肝。你看看你儿子做了什么？他往林祥的饭里放巴豆粉，你小子怎么小年纪不学好啊？倒是将你当年的样子学了个实诚。说什么呢你？娘子别动怒，道理还是要讲，别让小孩觉得我们只会动武。方家里，干嘛呢？爹，我只是想试试你最喜欢的这位锦鲤吃不吃糖葫芦。你给我站那儿！
别动啊！是。站住！啊，好了，差不多的了。小兔崽子！哎，来了！师傅救命！又想告状？师娘，你又惹什么祸了？师娘，我没闯祸，我就是想跟圆儿妹妹玩。臭小子就知道玩。你师傅让你抄的医书，你抄了吗？那你爹让你练的剑法，你练了吗？你说你文也不能文，武也不能武，以后拿什么留住媳妇儿？哎，以后就苦了你们家良缘了。